所有人都告诉我，你见识到世界的厉害了吧？我说，对，你们一直想看的东西，这就是我的家。为什么我一直不想带大家去看我们家的小别野呢？因为在我们这个花园里面啊，我们家算是比较入门的。你知道网上哦，平均基本上都是0.5到1个小目标的房子啊。但是住这里大家都可能有个比较共同的点呢，就是都会比较注意生活品质啊。家家户户基本上都会，阿姨啊、司机其实还是会配齐的。当然，移动的别墅也是少不了的啊，就是 MPV 的意思。每天一出门就看到我的大红。今天带你们沉浸式体验一下 MCM 老板的一天。就住在这些地方呢，车也是代表自己的身份地位跟名片啊。你看嘛，带大红旗，哇，飞驰的大灯配合上双层直布式的格栅，就不管它开到哪啊，都会替我发言，替我说话啊。6节层的低柱分体式的老牛板，大大的降低整个车的体量感，它非常好的适应各种路况。像我们这边啊，整个花园都在修自来水管，那个路啊真的是苦不堪言，它能把它的舒适性真的是做得特别。坐在车里认真欣赏一下之后，你会感慨啊，大红旗它不仅可以很商务，依然可以特别的居家。前排的大屏幕的会客厅，它有车载 IMAX 级的3块大屏啊，就传统豪华中轴对称的设计跟布局，它给到你这种智能感、科技感、设计感都是很拉满。尤其到了现在这个中排啊，新红旗 HQ9 中排的双联重力座椅非常的巧妙。你看副驾座椅可以给你分体折叠，这样的腿啊不用抬得很高，尤其是整个体验就很优雅。4季度的高配呢，还有一个 AI 自信悬浮功能，就你想一下，这么多年接待大人物的经验，这就是专业吧。所以躺在我这个位置，往四周一看啊，真的完全就是头等舱，就360度无死角。2排座椅的间距也是很讲究的，182毫米的间距啊。像我平时很经常要接待客户，大家如果有点肢体接触，会特别的尴尬啊。这个距离就刚刚好啊，基本上你能看得到的一些地方啊，边边角角都是圆的。你可以看一下，现在我去第3排，我176的身高，在车内走过来都是很体面的。你看，甚至第3排都给了你座椅靠背的调节，哇，并且有座椅加热，这可能就是大家一直在强调的3排同权。我其实日常真的非常忙，我要不就是做博主去拍内容，要不就去香港，要不就是天天的跑续航，周围一天得跑1000公里。所以我现在我的腰呢是有腰肌劳损的，我坐飞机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坐那种太直太挤的座椅，因为我的腰会发疼。就大家的时间都很宝贵，碎片化的时间，希望这台车是能让你休息的。这台车呢，它就有22点式的按摩啊，它是中医理疗，坐上来之后，我跟你讲，你的全身的紧绷感就会消失。很多人以为啊，就是用保姆车然后请的司机就不会自己开车了，其实会的。像我们家离公司又很近，我有时候也会想自己一个人，因为车评的身份啊，所以让我对车的要求是很高的。像这台新红旗 HQ9 呢，它的混动用的是 2.0T 的发动机啊，虽然在新能源时代，发动机的排量可能已经不算是很重要了啊，但是 2.0T 跟 1.5T 它代表的是不一样的体面跟不一样的从容吧。像这台车，你可以感受一下，我一脚油门下去，哇，那整个加速还有那种丝滑感，就跟我们家那2、3台大1.8的发动机是一模一样，又丝滑又安静，它给到你那种源源不断啊，还有那种静谧性，真挺棒。反正我觉得这一台鸿鹄 2.0T 的超级混动是真的牛啊，就包括它的亏电油耗也就6.95升的。像这台车，它几乎全覆盖着双层夹胶静音玻璃，就它的静谧性是很好的。就是董事长们一出门是吧，1、2、3排之间的沟通是不需要特意的提高声量，这个就让大家都很体面啊，沟通啥都很高效，并且啊，董事长们在高速上的时候，就不管你开到110、120，他们都可以利用碎片化的时间休息的特别好。你看啊，现在我们在城市里面开呢，你会发现这个 CDC 阻尼悬架呢，就它的预瞄系统可以把整个悬架的软硬啊、舒适性也好，包括操控性也好，处理的特别的丝滑。而到了高速上呢，有个更喜欢的就是红旗的思南自驾领航辅助，到高速上又能让你轻轻松松的开车，甚至给你的安全上多了一道保险。不管是对于开的人、坐的人来讲，都是考虑的事无巨细。
我每天来到公司啊，我就是啥都不干，我就开会，我就可以把一天开完。就是 MCN 真的每天都很多事。就老板他一定是得多面手啊。就我来到这里之后，首先我找人设问为什么招人招那么久，再找摄影为什么我们拍不出 TVC 级别的，找编导的时候问他们为什么最近没有爆款，也要找达人。那达人一进来之后都会发抖。像车一样也得是一个多面手，像新红旗 HQ9呢，它又得要照顾老人、照顾客户、照顾我、照顾我们家小朋友的情绪，对不对？每一个东西大家都一分钱要干很多事儿啊，这就是做老板的思维。现在出发吗？现在出发。像我又是汽车博主，然后又是 MCM 的老板，各种各样的身份，其实让我每天都特别忙。所以呢，我很珍惜，例如说像现在在车上啊，他就可以跟我玩，或者他做作业啊，我啥我都能陪他。像现在每天他去办公室，先把作业写完，然后就跟我一块回家，或者是我带他去哪玩。你看他现在，他其实是蛮开心的，他能在车上上蹿下跳的跑，然后他的玩具呢能藏在各种储物格里面，就每天这里好像就是他的一个潘多拉魔盒一样，很搞笑的。他的第3排啊，还经过了 Top Safety 的测试的啊，就是对全家人的安全守护方面，新红旗 HQ 就想得非常周到。它用了8295的芯片，包括这种智能化的流畅性啊，等都是很在线。坐累了想看会电视是吧？这里一放下就是一个大电视。你喜欢这车吗？喜欢。你好，红旗。右后请讲。我想去看看深圳的摩天轮。你要去的是第几个？第一个吧。出发，即将在道路尽头。你看一下，我用这么模糊的指令去导航啊，它都可以通过豆包大模型帮我计算出来，测算出我大概会想去什么地方。我觉得更重要的是，整台车里面啊，它有4个音区都是可以用智能语音助手的。老人家不会调座椅，或者是不会用什么，其实你直接在这上面问他，会经过豆包大模型之后，教你怎么解决问题。可能大家都没搞明白啊，对于男人，其实大家都一样，不管你是刚刚起步，还是你取得了成就，最后面其实都是为了成就家，都是为了让家里人过得更好。这一点上，所有男人都殊途同归。像大红旗啊，都开始移商移家了。那这台新的红旗 HQ9，你说会不会成为很多男人兼顾事业跟家庭的新开始呢？